嗨，什么天星宗最天才的阵法师，我看没有一点震动性，全都是坐地起价。就是，还要拿千年灵草换，现在哪还有千年灵草？千年灵草，听起来有点意思。没想到，天星宗最负盛名的阵法师，竟如此年轻。你的年龄也不大嘛，已经是筑基期了。这世间最忌讳以貌取人。在下韩立，黄风谷修士。在下齐云霄，也是这云霄阁的店主。冒昧问一句，齐兄可是在寻求千年灵草？是啊，只有千年灵草才能救我。齐兄面色红润，身体强壮，这生病之人必然不是你。你不为灵石，只为救人，我愿与阁下交易。你若有这千年灵草，我这店铺里的阵法任你挑选。这药香果真是千年灵草，真不敢相信。你知道我找了多久吗？可惜齐兄这铺子里，并没有我想要的阵法。韩兄，韩兄，且慢，韩兄，等等，韩兄，你想要什么阵法？我帮你做。我想要的是足以迷惑感知的防御阵法。迷惑感知？对，要结丹期以上等级的。好，我明白了。请你来跟我看样东西。这套阵法名为颠倒五行阵，是我和朋友一起炼制的。不仅可以干扰感知，它还可以抵挡结丹后期的全力一击，堪比一些小型门派的护派大阵了，除了覆盖范围小些。齐兄，你有如此强大阵法，何不拿去与大门派换取灵药？因为它还没有完成。他现在只能发挥他真正威力的1/几而已。韩兄，请你相信我，如果你真的愿意将这千年灵草跟我交换的话，数月之内，我定帮你将其完成。齐兄还会做法器？当然，我的祖父是神兵门的长老，我这一身本事就是他教的，做法器算是我的强项。为表诚意，我的炼器心得押给韩兄，待我帮你完成这套阵法，你再还我便是。如此，就却之不恭了。心如音，想必就是齐兄要救之人。实不相瞒，如音正是在下的意中人。如因久患大病，身体虚弱。我寻找千年灵草，就是为他入药。如因才是真正的阵法大师，那套阵法就是他所炼制，我只是辅助他而已。齐兄伉俪相伴，矢志不渝，当真是世间少有。韩某实在是钦佩之极。这套炼器笔记我已经封印，在你完善阵法期间，
我不会打开查看。现在，我将灵草先拿给你去治病，希望你们能够平安度过此次劫难，尽快将此阵法完成。韩兄，在下定不会辜负今日之恩，数月之内必达使命。对了，齐兄，既然你是神兵门之后，我这里有些上等的材料，想请你帮我炼制几套法器。这是墨胶的外皮、尖角、獠牙，还有毒液，这都是炼器师梦寐以求的上等材料。韩兄，我一定帮你炼制出你想要的上等法器。那就有劳齐兄了。谢过韩兄。乌龙铎是由墨胶獠牙炼制而成，这是青红珠，由墨胶的毒液凝结而成，还有韩兄要的飞行法器，都在这里了。齐兄，居然真的能在15天之内感知出这么多法器来，小弟佩服。这是哪里话呀？还要感谢韩兄当日给我那颗千年灵草啊，这下如音的病就有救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几年前一个炼气期的修士来我这儿，让我帮他做一个护盾符。做这张符对我来说就是小事一桩，但是他下了单，却没有来取货，反正留着也没用，不如就送给韩兄了。那就多谢齐兄了。韩兄客气了。对了，这符咒还可以用来给法阵充能。韩兄慢走。这墨角的爪和鳍都蕴含着风系的法力，同阶之内鲜有能与它竞速的法器，快哉如风，就叫你神风舟吧。这样御风而行，真是不枉此生。人不在，有事留书。这个齐云霄不好好看家，去哪里了？这位前辈，可是要买阵法？第3件拍品，法器火云剑，结丹期修士炼制，附火系功法火云术。起拍价200灵石，300灵石。12号300灵石，300灵石。20号350灵石，350灵石。380灵石。18号380灵石，380灵石。这境外会财还是就有这么多珍品？20号，看来这次没白来。样子货，也就是付了点火器功夫。还有没有比更高的？不是灵石买别的，还早着呢。580。什么？580灵石，580灵石。还有没有比这更高的？还有没有？已经出到580灵石了。没想到这店铺下面别有洞天。还有没有？580灵石一次，最低都有筑基初期修为。580灵石2次，580灵石第3次，成交！我的火云剑，我的！恭喜18号贵客，竞拍会结束后，请至后台灵石现结，也可以物易物等价交易。下一件拍品，定年丹2枚，上品单品，这可是产自合欢宗的稀罕，市面上流通不多。
懂的都懂。起拍价100-10。定颜丹，干嘛的？哎，我要！我也要！别跟我抢！我要谁抢？我也要！还要干嘛呀？是啊，就跟我们抢。150、160、260、280。还有没有？570。570零食3次，成交。早知道刚才我这2枚定颜丹竟然卖了这么多零食，快赶上高阶法器了。谁说这修仙界不看脸？第28件拍品，也是本日最后一件，请看。见什么宝贝啊？是，有什么好宝贝啊？咱打开看看呀。这可是千年灵草，难得一见呐！千年黄金枝一株，不设起拍价。这浓郁的药香，不愧是千年灵芝，这得几千灵石吧？想得美！灵石有价，这千年灵芝可不是天天能有的。哎呀，早知道当时买什么火云剑呢？这个证据吧，打破头最好。老娘买了定颜丹，值了。这不是当年我交易给万宝楼的那株千年灵草吗？难道这进卖会的背后是奸商实属？等会儿试一试他给的贵客令牌。1000灵石，一上来就出到1000灵石，还有更高的吗？1100、1100、1200、1300、1300。还有余力的同道们，不要再等了，这可是千年灵草啊，几十年不一定跌倒一次。那边有了1500灵石，后排的那位，前面那位。什么人啊？懂不懂规矩？不懂规矩。就吵架呀！诸位前辈，此物在下志在必得，请务必给在下一个面子。护卫是护卫。什么阿猫阿狗也来凑热闹？练气是要什么千年灵草啊？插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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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齐元宵，他来做什么？我真的是来买伪装都不知道做一下，你们别误会啊！太不谨慎了。护卫，将他拿下！且慢，且慢，在下是城中的阵法师齐云霄，寻此千年黄金枝是为了救人，在下愿意以上等法阵2套，与竞得此物的前辈交换。2套上等法阵，2套啊！那岂不是值个3、5千灵石？还真敢下本啊，这小子！哎，运气气，肥羊啊，可不就是肥羊？这2人有问题。
韩师兄。齐大哥，你总算回来了，快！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快来见过韩兄啊，前辈。我一时大意，被人给盯上，亏得他出手相救，才逃过一劫。哦，对了，你之前服用的千年灵草，就是韩前辈交易给我的。咱们答应他，改进好颠倒五行阵，正好这次也一并交给韩前辈。这女子，想必就是齐云霄心心念念的那位阵法大家了。以前就经常听齐大哥说起您，此番蒙前辈相救，小女子心如茵，感激不尽。阵法已经调整好了，前辈请坐，如茵去泡茶。云霄兄弟，其实这次本来我是想寻你帮我鉴定个物件，但没想到正好赶上你遇见。如云姑娘，你可得多教教我这位云霄兄弟。这人心险恶，修仙界更是如此，一定要懂得财不露白的道理。韩前辈教训的是，都怪我太过莽撞，灵芝没有换到，还被人给盯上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两个贼子究竟是何方神圣？看他们的着装和兵刃，都是制式的，不会是某个世家大户的人吧？无妨，适才，我们已经将他们的痕迹全部抹去了。但是保险起见，你们二人不如寻个清静之处，住上些时日，避避风头。住上些时日，那也好也好。我们可还未成亲呢。对了，韩前辈，你刚才说这次有物件要找我鉴定？传送、稳定、加速、灵力传输、增幅。想不到，这传说中的古传送阵真的存在。此阵只要注入灵力，万里传送，须臾可至。不对，好像还得配合一枚大挪移令，方能抵御空间乱流。不过，看韩前辈的神情，这大挪移令应该是难不倒您了。可惜，这阵法并不完整，崩了一角，用不得了。二位可有把握修复这古传送阵？韩前辈，诚如如茵所言，此阵年代久远，还有破损，修复起来所需高阶材料甚多，折成灵石可不是个小数目啊。而且这时间，恐怕也得要个1年半载才行。能修复就好。费用方面，两位无需担心，自然是由韩某一力承担。而且作为酬劳，韩某还有一株千年黄金枝，可以平价交易给云霄兄，给如茵姑娘治病。千年黄金枝，茵儿，你的病有救了。韩前辈，韩前辈大恩大德，云霄无以为报。韩前辈，实不相瞒，我这病是天生的龙吟之质，经脉会随着修为增长渐渐错位萎缩，药石难治。能活到今日，已是万幸。
又何必再糟蹋齐大哥的心意和韩前辈的灵草？况且，如今魔道和气派大战正酣，这股传送阵一出，难免引人觊觎。韩前辈实力高强，尚可自保，我们实力低微，又将如何自处？如茵姑娘，云霄兄，寒毛散弹惯了，本就不喜争斗。可眼下这兵荒马乱的，大阵之势渐起，亦容不得我等再游戏人间。此番机缘巧合，令我得了这上古传送阵图，自是存了寻条后路的意思。韩某虽不才，但也学过些岐黄之术。先贤曾有云：天地之大，无奇不有，又岂有不治之顽疾？只是我等见识浅薄，还未寻到而已。如茵姑娘，也切勿失了信心才是。茵儿，我发过誓，无论付出任何代价，都要将你治好。韩前辈说的对，有此奇阵，天地虽大，何处去不得？韩前辈，修复阵法之事就交给我们吧。前辈若不弃，等阵法修好，请带我们一同离开此地。我一定要找到治好如茵的方法。齐大哥，真是的。如此，韩立就拜托二位了。这两个人，一个单纯赤诚，一个聪慧谨慎。别的不说，能做出这颠倒五行阵，本事也足以登堂入室了。若真是有一天必须要离开这里，带上他们倒也未尝不可。不过这都是后话，到那时再说吧。长老，此人也是筑基初期修士。阁下与这齐云霄是什么关系？为何为难我这侄儿？只是他的顾客，找他取货。你又是何人？阁下既然不是齐家的人，为何要与我傅家作对？傅家，我与两位无冤无仇，为何要赶尽杀绝？看来那件事到底还是走漏了风声啊！久仰元武国第一修仙世家大名，原来尊驾是傅家之人，适才还以为是遇到了劫匪，多有得罪，恕罪，恕罪。知道就好。要是连这姓齐的都治不了，我傅家的脸面往哪儿搁呀？阁下既然已经知晓其中厉害，还请速速离去吧。这是自然，只是听闻这姓齐的为人狡猾，平时就藏头露尾的。尊驾只有2人，是否有些人手不足？在下可有能效劳之处？那小子修为低微，我们2个绰绰有余了，不劳阁下费心啊。好，只有你们2人，那就好。不好，他是
东西，快跑！没想到齐云霄遭此变故，这傅家人做事也太霸道了。明明是他们见财起意在先，竟然还追杀上门来了。若是齐云霄没死，一定会去找辛如音。幸好之前留了印记。如音姑娘，韩某到访。颠倒五行阵，怪不得傅家人闯不进来，看来是这里买错了。辛如音给韩前辈见礼了。大敌当前，如因未能出营，还请韩前辈见谅。如音姑娘，不必多礼。前辈请随我来。七兄弟他，如音姑娘，节哀。夫君他被傅家追杀，逃到这里时已重伤难治，不久便去了。如音姑娘是在唤七兄弟夫君，难道你们已经成婚了？未曾成亲，然情深难报，唯有以身相许。如因自愿为夫君守灵，
韩前辈来此，是为了那股传送阵之事吧？啊，此事稍后再说，不迟。传送阵我修复的差不多了，再有几日即可彻底完工。除了传送阵，我还有2样东西想要送给韩前辈。这是？此匣之内是齐大哥家传的炼器心得和他收藏的一些炼器典籍，另一些则是我在阵法方面的所有著述，还有一些市面上罕见的阵法道书。我希望前辈能够收下这些东西。无功不受禄，如茵姑娘有何见教？我想要前辈帮我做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韩前辈若有一天进入结丹期，希望前辈可以替我夫妇向着傅家人讨还公道。如茵知道这个请求很过分，但实在是别无他法。这元武国苦傅家久矣，巧取豪夺、恃强凌弱之事，他们做的太多了。此次齐大哥出事，也都是因了要给妾身治病而起。若是不为他讨还公道，如茵无颜在九泉之下与他相见。如茵姑娘，你的气色看起来不太对劲，让我帮你把下脉吧。气脉枯损，药石难救。照这样下去，可能撑不过2载。如茵姑娘，没想到这龙吟之事如此霸道。若非如此，如茵也不会出此下策。韩前辈是齐大哥生前唯一信任的修行者，如茵也唯有将此心愿托付。不过这傅家势力盘根错节，绝非易语。韩前辈入结丹期之前，自是不必强出头。既如此，韩某可以给如茵姑娘一个承诺。我会在能力足够的时候，出手为你们2位讨回公道。得韩前辈一诺足矣，这样，如茵也可以安心去陪先夫了。韩前辈，请受如茵一礼。看来，以后少不得要去傅家走上一趟了。不为别的，只当为了这苦命夫妻2人的一片至诚吧。如茵姑娘，这是韩某自己炼制的丹药，有助平复受损的经脉。虽然无力回天，但是也可以减轻一些经脉灼烧之痛。望如茵姑娘不要嫌弃。多谢韩前辈。本是绝对的劲敌，却成了灯下黑的盲区。事不宜迟，拿到灵兽根部，速速离开。是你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不是奉命守在外围？哼！今日此地还有以真面目示人之人吗？既然遇见了，那就去死吧！且等后期，
藏得这么深，是老夫看走眼了。道友究竟是哪一派的？难不成是陆云宗的暗子？没想到还藏着你这么一位。明知得不到答案，道友又何必有此疑问？天道盟早已千疮百孔，整个天南都是。那一天已经不远了，可惜还是没能完成使命。这胜数就给老夫陪葬吧！这虫子，难道你是？此等自毁之法，此前从未见过，连楚代都没有留下。正道、魔道，不对，都不对。天南和乱星海都没有见过这种。是哪个势力派来的疯子？此生术对三派和天道盟过于重要。若是伤其本源，难免打破天南的势力平衡，还是少取一点吧。知识、功法以及炼丹心得，其中还有定灵丹和明清灵水的炼制之法。那名魏姓修士为何将这些东西记录下来并留在此处？难道是已经预知到了自己的命运？天南修仙界熙熙攘攘，大大小小宗派势力无计其数，寻常修士游历一生，也只是管中窥豹，不见其全貌啊。是啊，化神期的修士已是很久没有出现于世间了。元婴修士作为此界修行顶点，所处境界又与低阶修士大不相同。每一个元婴修士都是一个宗门的顶尖战力，也是一个宗门能否延续的保障。有道是元婴之下皆是蝼蚁，此话虽不中听，但却是事实。就好比现如今的韩老弟，作为我落云宗的元婴太上长老，可以调配整个宗门全部的力量。各种妙处，韩老弟日后可以细细体会。难怪元婴之间斗法都是一触即止，很少决生死。谁又愿意放弃这唾手可得的门派特权呢？是啊，所谓门派阵营，无非是元婴修士争夺资源的口实罢了。你看历次修仙界的大战，死过几个元婴修士？当然，与那些木兰蛮子的争斗可不算。元婴修士占尽天南的好处，但相应的代价就是要抵御外界的侵袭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也算是天行有常。元婴修士也有身份高下之分，似乎又不全在修为。没错，实力、势力、潜力缺一不可。目前能影响天南格局的，还是这10大宗门和10大修士了。正道太真门的至阳上人，魔道合欢宗的合欢老魔，九国盟化翼门的魏无涯，为天南仅有的3大元婴后期修士，人称天南3大修士，也是各自阵营中真正号令之人。合欢宗、合欢老魔不是那云路，是另有其人。至于我天道盟的盟主，
则是由栾明宗的龙寒、凤冰2位道友担任。此2人乃是一对道侣，皆是元婴中期巅峰的强者。2人联手，不逊3大修士太多。除此之外，像正道的天机门浩然阁，魔道的鬼灵门玉灵宗，还有天道盟的霓裳斋古剑门，均是各势力的核心力量，皆有元婴中期强者坐镇。至于九国盟，则比较特殊，这些年吸纳了不少中小门派。鬼灵门，哼，还有账要跟他们算。除了这些大宗门的隐士长老之外，还有些成名的散修，也最好不要轻易招惹。比如那天恨老怪，性情古怪的很，一言不合就喊打喊杀的。不过韩老弟无需太过担心，像你这般年轻便进阶元婴，想必很快就会声名远扬。届时大家都会对你有所忌惮，不敢妄自挑衅。哎呀，有道是人的名，树的影。若是靠名声也能化解些不必要的争斗，于人于己都不算坏事啊。果然，门派的做事方法与散修迥异。韩某以后可要时常与2位兄长论道，增长见识。好说好说，韩老弟，一家人不说2家话啊。到时候天天城内各方人物势力汇聚，说不定韩老弟就都能亲眼见到了。不过距交欢会开启还有2年，不知韩老弟有何打算啊？在下元婴凝行完毕，打算先去周边游历一番。曾经许诺他人的事情，也要去完成了。如此甚好，这道心圆满，不生心魔。韩老弟啊，尽管去吧。若遇到什么事，记住，你身后还有我们。客官，您的菜。好。去。韩兄弟，为何对这凡人神识探查呀？难道看那小子不顺眼？这店小二也是身具灵根之人，虽然资质不太好，但是修炼到炼气3、4层还是没有问题的。灵根呐！韩兄弟竟不用接触，一眼便能看出，当真是神通惊人呐！惊人！谬赞！我这点微末道行哪称得上神通？只是恰巧修习过一种秘术罢了。如同这小二这等低劣资质，就算进入修仙界，也是受人欺凌的命啊！那还是得寻个靠山才是。就像我等来到这紫道山，不也是想借着为夫家老祖贺寿之际，寻一番大造化不是？而且听说那魔焰门也有使者前来，我们可得好好表现。不过韩兄弟，你说你来自虚国，怎么不去投奔鬼灵门试试运气？为何要来咱元武国呀？鬼灵门眼高于顶，韩某就是想去，也是入门无路啊。啊，也不容易啊。哎，不过韩兄弟放心啊，来了元武国，找咱哥俩就对了。对呀，如今这世道啊，咱们这些散修只能抱团取暖了。2位道友先吃，我先回房休息。大哥，哎呀，散
散修？哪个散修妖剑有那么多鼓鼓囊囊的储物袋呀？哦，就他那口飞剑，一看就是顶阶法器，多半是哪个小宗派的弟子。哎，大哥说的对。这姓韩的小子再怎么机警，也绝对想不到，咱哥俩是隐瞒了修为的。哎，以我二人筑基中期的实力，那灭他一个筑基初期，还不是手到擒来的事儿啊？对，这小子撞见咱们彭毅双兄，只能算他命苦了。受不了了，治疗好聒噪啊！直接砍了吧。和200年前太南小会那时一样，又是这套坑害散修的把戏。先不着急，看好戏吧。这傅家族内的3位结丹修士倒是不足为惧。不过，还有些核心族人已然加入了魔焰门，这还有点棘手。若是放跑了一些人，去到6宗那边，再死灰复燃呢？那可无法履行当初对辛如印的承诺。这紫道山上毒瘴缭绕，若是不知情的凡人误入其中，恐怕会葬身于此吧。嗨，每年死在傅家这毒云紫瘴阵中的凡人，也不算少数了，算他们运气不好罢了。毒云紫瘴阵，韩兄弟没听说过这毒云紫瘴阵？嗨，这傅家呀，为了立威，请得数位阵法师联手布下此阵。路过的凡人呐，只要踏入此阵，不出3日，便会全身溃烂而亡，尸骨无存。好个草菅人命的家族！韩兄弟，这山谷深处还有一处绝景，其中溪流清澈，奇花遍地。所谓狼环仙境，也不过如此。主人，在前面确实还有个深谷，不过里面隐隐有禁制的灵气波动。这俩人不愧是坑人的老手，准备功夫没少做呀。照这速度走过去，天色都晚了。罢了，不装了。2位，我看这里风景也不差，还人迹罕至，咱们也不用去什么深谷了。若在这里抱起杀人，再来个毁尸灭迹之举，根本不会有人打扰，也不会有人发现的，对吧？对。不对，韩道友，难道是有什么误会不成？真有意思，想不到在这儿打个盹的功夫，竟然还能遇到杀人夺宝的豆豆。什么人竟无法探知位置？不过真是好笑啊！2个筑基期的小东西，竟然要打劫1名元婴修士，难道是我还未睡醒？是谁装神弄鬼的？啊，哪来的元婴修士啊？肯定是他，他要托我跪下我们啊！此人到底是何等修为？以我修习了大眼诀的身世，竟无法探知其踪迹。你2个筑基小辈就别费力了。姥姥若是能让你们寻到，不如一头撞死算了。这位元婴修士神识倒是不差，若是在墙上那么一分，就能得见姥姥真容了。不过姥姥现在有点饿了，要不你们麻利去让我吃掉。前辈饶命，前辈饶命！小的永远不识泰山，小的永远不识泰山。二弟，你干嘛呀？你说要跑啊！元婴修士面前你跑不掉的。前辈饶命，都是他的主意，让我没半点关系。前辈饶命啊！前辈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前辈饶命啊！饶命啊！真是浪费，即便是筑基修士的元神，也算是小补之物啊。阁下不必藏头露尾，
在下这就将你揪出来。你怎么发现我的？我这玄光化五诀根本不可能被元婴初级识破的。竟然这样就炸出来了！啊！原来你想炸呀！一棒！不知你的元婴吞噬起来是何滋味啊！什么妖物来了？今年的开天太爽了！通过吞噬元神提升修为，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不要急，那姥姥吃了你不就知道了吗？你说姥姥要是吃了你，会不会立即进阶元婴中期呀？吃得下，便来试试吧。来呀！这不是辟邪神雷吗？这可是不得了的好东西啊！区区元婴初期，竟有此等天才异宝。不过姥姥，我修习的可不是什么魔功，这东西对我没用。不错，不过还不够。那就再来。都说了，这雷对姥姥没用，你这个家伙怎么还不死心呢？干什么？快放我出去！老子不算！将辟邪神雷凝化成网，用以困敌，恐怕是自这金雷竹现世以来头一次了。若没有个10来节竹子，可编不成这么大的雷网。无论是前蓝冰焰，还是风灵镜，辟邪神雷都能将其困在其中，说明此雷除了对魔功邪术天生克制，还有封锁灵气的奇效。你让快速奔跑了！如果把我抓进，我可以逼着你抽魂炼魄，让你上坟！抽魂炼魄，生不如死。看来你还不理解自己的处境，那就好好清醒一下再说吧。
人？这是请帖。走吧，吃席去。嗯。哎，来，英儿，该用药了。都怪我不善炼丹之术，好不容易换来2株灵草，只能简单的处理一下。不过你放心。 从韩兄弟那儿评价易得的那株黄精枝，我已经拜托城里的炼丹大师去制丹了。夫君，你不必自责。你已在炼气之道上得占天资，若是在精于炼丹，那岂不是独得天眷了？说的也是。等等，你刚才说，夫君？ 没有，你听错了。虽然咱们答应了韩兄弟一定要修复好这古传送阵，但因儿也不宜太过操劳。这么晚了，明日再钻研也是一样的。 既已许诺了他，就一定要做到。既已许诺了他，就一定要做到。 欢迎，恭喜，行，恭喜啊！行，欢迎道友，你们请。前山观李道友，上等灵植1株。聚经帮宋道友300灵石。那余年正魔之争，不知倾覆了多少宗派家族。 不然，断不可能有如此多的筑基散修。哎呦，大人物来了！欢迎魔焰门2位前辈。这就是结丹大能吗？可真有气势啊！ 就是啊，2位前辈，里边请。哎，这边。高粱啊，我听说呀，傅家早就把大名鼎鼎的傅家双鹰给这2位长老做妾室了。说来也怪，你说这傅家哪来这么多的貌美后人？据说啊，这傅家家中有个癖好，每逢寿宴就必纳新妾，如此一来，可不是子孙无数。对了。 这傅家家主今日还尚未露面，哎，说不准呢，正在那逍遥快活呢。族长，大喜的日子，您别太过悲伤了。悲伤个屁！傅天成那个家伙，这些年吃了家族多少的资财，才在白桥院安心坐稳了长老之位。 本该是我傅家隐藏的退路，如今天道盟的门路断了，虽说有魔焰门庇护，但还是要与玉灵宗搭上关系才好。唉，三弟啊，不知为何，近日里来，老夫总觉得心神不宁，仿佛有什么大事要发生一样。
咱们傅家最近有没有得罪过什么厉害角色或大宗大派呀？前些年咱得了魔焰门的助力，不是已经将国中那些家族都屠戮殆尽了吗？即使有人嫉恨咱们，也兴不起什么风浪啊，大哥。可惜没有做到斩草除根。比如说那个秦家，大哥且看，这是什么？秦家的镇族法宝。大哥，前几日我探到了他们的藏身据点，带着族人和嫡系弟子，将他们都给宰了。秦家绝了！哎，不尽然。秦家家主的小女儿，自是要给大哥留着的。但是那丫头吧，迫不识抬举，让我废去了修为，封住了白海。我傅家家主的400寿辰，自然是要喜上加喜。好了，大哥，咱们上去，宴席快要开始了。好，好，好，走。没想到你傅家除了依附于魔焰门之外，还与其他魔道门派暗通款曲，怪不得能在这元武国只手遮天呢。是哪位高人莅临傅家？小老儿傅天化有失远迎，还望恕罪。远迎就不必了，本座今日是不请自来了。探不出丝毫法力波动，难道是？不要轻举妄动，此人极有可能是元婴修士。适才本座神识扫过，发现整个傅家以你2人修为最为深厚。前辈折煞我等了，元婴高人大驾光临，傅家自是蓬荜生辉。你就是傅家老祖？不敢，在前辈面前，晚辈怎敢称什么老祖？晚辈傅天化的确是傅家家主，不错。没认错人就好。既然是来讨债的，自然是要跟当家的打个招呼了。讨债？啊，前辈说笑了。晚辈今日是初次得见前辈尊容啊，是不是有什么地方起了误会？自然不会，本来是应该给尔等说清楚的，免得到了下面都成了冤死鬼。但你们2人小动作实在太多了，压根儿不让本座好好说话呀。那你们就先下去吧。傅家剩下的罪人，我会一起送他们上路的。此人要灭我傅家满门，何不您了？你精于土遁术，那个逃走的就交给你处理了。主人放心吧，行月去之就会。镇族灵兽，也罢，让我看看你们到底还做过多少恶事。此人是什么来路？傅家又何曾招惹过元婴老怪？而今之计，只能先逃了。是去魔焰门，还是玉灵宗呢？可恶！阁下的土遁速度实在太慢了，不如将头颅交予我，让小女拿给主人复命如何？为什么？你们是什么人？你都快死了，还问这些做什么？什么？先别杀他。啊？真不杀啊？把他
给我带上来。你的运气真不好呀！傅家这两个老狗啊，平日里倒是蹑伏不浅啊，都是些上好的奴隶，说不得啊，就是用来笼络我等的。哎，管事，啊，这家主为何还不露面啊？诸位久等了，家主即刻就到。好，看来今儿个家主又要抱头美人归了，不知是哪一家的佳丽呀？哎，看！哟，六月飞雪，少见啊！我跟你说，来，秦家少夫人，那叫一个笑话，是吧？等，有人！什么人？给我站住！聋了吗？让你站住！站住！啊！还富家撒野的情况？哎，上！难道是秦家余孽？陈当孙，你就一个人，打他！什么声音？是有人在惨叫！怎么回事？这是啊！诸位贵客见谅，定是外面卫士饮酒嬉闹。诸位稍歇，老夫这就去严加管教。开启禁制，速速去请老祖！欺人太甚，让我魔焰门不存在吗？何方小小，敢来此闹事！老祖，消息倒也没错，在下不过是元武国中籍籍无名的一介散修，今日前来只为一事，向你傅家讨还公道。如意，你想怎么回事？我家那些人，他们索性要我娶回来了。别哭了，快把药吃了吧。云香，不要！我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夫君，前几日韩前辈来看你了，如音已将传送阵修好，交予他了，总算是完成了此前的约定。此前总是说你莽撞，现在你不在了，如音也时日无多，就让如音也像你一样的莽撞一次吧。
这几日用阵法连毁我傅家6个堂口的就是他，这人什么来路？嗨，谁知道？你看，为了活命，这婚服都主动穿上了。大哥，人给你顶回来，还是个美人儿。让我仔细瞧瞧，究竟是何人敢在老夫寿诞前撒野？哦，真是个俏姑娘。不过，费尽心机进入我傅家堡，意于何为啊？快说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何有那许多高明的阵法？是哪家派你来的？秦家还是胡家？有说！大哥，慢，手下留情！你要替他求情？大哥，你且听我说嘛。此女身上必有隐秘，既然已经落在了我傅家手上，自是要废除修为，封住百海，慢慢审一番，再送他上路喽。再说，大哥若是看不上此等货色，那也让兄弟们沾沾喜气，不是？俺们绅士怎么在此？沾沾喜气，沾沾喜气！今日只会讨还公道。以身练阵，哼！我可是傅家家主，只要我还在一天，傅家数百年的基业，就没人可以撼动。傅家的人，都给我滚出来！听好了，从现在起，1个时辰之内，任何人不准踏出此厅，否则杀无赦！好好看着，可别死得太快了。废除修为，封住百海。错了，是我傅家错了，求求你，求求你了，生儿知错了。家主，救救我们！我们错了，饶了我我们错了！别抓我！别抓我！故齐云霄之妻，心如烟。今日便是傅家的末日。
小兄弟如茵姑娘，这杯喜酒，韩某补上了。